就是死者34岁胡姓男子造访朋友，却遭枪手连开2枪狙击身亡，还来不及跟女朋友完婚，还留下只有6、7个月大的儿子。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，竟遭枪手尾随开枪？没有事情，一定不可能他的事情。有听到声音，因为他好像有叫楼上的人先开门，开门就是开门，没看到人之后就听到声音了。胡姓死者脸书许多好友留言惋惜，感叹失去一个最好的朋友。曾当过厨师的他，帮别人庆生，与朋友开心嬉闹。他也和当地庙会互动频繁，因此结交许多朋友。现在竟然传出他被枪杀的消息，让朋友们都不敢相信。当事人，他可能因为平时的交往有一点复杂啊，与人有结怨，所以说，他的详细的案发情形，经过我们还在厘清当中。案发现场拉起封锁线，死者就是来到这一处民宅探访友人，却被人尾随开枪。经过初步验尸，在男子身上找到2处枪击痕迹，全都集中在下半身，枪手教训意味浓厚，没想到腰部这一枪却让他失血过多身亡。巧合的是，死者不久前在脸书上哀悼一名友人，当时好友遭父亲用水果刀砍伤8刀，伤重不治。相隔1年后，没想到胡姓男子自己也遭人近距离开枪身亡。到底是金钱纠纷，还是有人刻意寻仇？警方已经掌握监视器画面，全力追缉。记者吕荣生、叶莹、周世平，新北市报道。